最近这2天啊，外网的中文圈里面有一条视频，那是彻底炸锅了。这个事儿吧，发生在日本东京的涩谷，那可是东京最繁华、人最多的大路口，堪称是日本的脸面。一个台湾省的小女孩，大概也就几岁大，乖乖巧巧的。她妈妈呢，就站在对面啊，举着手机，正想给这个小丫头啊拍个照留个念，这都正常一事啊。谁出门旅游不拍个照打个卡啊？嘿，你猜怎么着？就在这个小丫头啊刚摆好姿势，脸上还挂着笑的时候，从旁边气势汹汹的走过一个日本当地成年人。这个人就像是没长眼睛一样啊，直挺挺的奔着那个小女孩就撞了过去。砰的一下那个力道可不小啊。咱们将心比心哪怕是咱们不小心碰着个小动物还得停下来看2眼呢，那更何况是个大活人啊，是个几岁的孩子。可是视频那个日本人呢，没停步，没回头，没扶人，连一句最起码的四平八菜都没有，就像踢开了一块挡路的石头一样大摇大摆的扬长而去。哎呦喂，这叫什么事儿啊？这就是传说中的素质高到骨子里的礼仪之邦，全是扯淡啊！真让人三观震碎、原地爆炸的是事发之后日台网民那个反应，那才真叫人间一绝啊！咱先说说这个视频呢，在这个日本的当地网络发酵之后，那帮所谓的大和民族是怎么给自己洗地的？这按照正常人的逻辑你一个成年人大庭广众之下故意撞一个小女孩，你得羞愧吧？你得道歉吧？嘿，人家不那些日本网民的留言逻辑之清奇，态度之理直气壮简直刷新了人类的认知下限。在涩谷十字路口，一位台湾母亲带着孩子正在散步，这是一位穿着素系外套，拎着看起来像是从百元店买来的包的女子，故意撞了孩子一下，导致孩子摔倒。该女子甚至还试图踩母亲的脚。从他们的穿着打扮来看，他们像是来自中国大陆的人，但如果他们是日本人，我会向他们道歉。是啊，很可能是中国人，毕竟他们非常讨厌台湾人。各位，你听听这叫什么强盗逻辑啊？这套移花接木玩的真叫一个溜啊！合着日本人这3个字儿在他们那儿不是个国籍，是个道德勋章。只要表现的有礼貌，那就是大和之魂。只要干了缺德事儿，这个勋章就会自动脱落，国籍瞬间就得被开除，立马变成中国人的锅。最让人寒心是什么呢？那么多的评论里没有人在乎那个受害者，没有人疼孩子呀。他们第一时间想到的是找遮羞布。这种骨子里的傲慢和虚伪才是最让人感到恶心、感到吃冷的地方。那如果说日本网民的反应让我觉得是坏到了骨子里，那接下来我要说的台湾省那些网民的反应那简直就让我感到了溅到了泥地里你想这被撞的是台湾的小女孩，这个视频呢在台湾岛内发酵了，那台湾的老百姓不得群情激愤不得在这个网上把那个日本男的骂得狗血淋头我又想错了，我真是低估了某些娃娃的下限在那些偏绿的所谓的青鸟论坛里你猜那个舆论是什么走向？他们不仅没有去谴责那个施暴的日本人，反而是掉过头来对自己的同胞，对那个被撞飞的小女孩和她妈妈开启了受害者有罪论。首先，站在路中心主路是大大违反日本人的社会秩序，自己的问题提也不提，只管指责别人。还有人说也就是遇到人撞你，你这样在马路上瞎晃悠，撞你的可就是车了。人家日本人撞你一下呢，那是给你上一课，让你知道什么叫社会规则。甚至还有更恶心的人在底下替这个日本人洗地。日本人平时压力很大的，走路都很快，肯定是不小心擦碰到的啦，不要破坏台日友好啦。哎呦喂，我看到这些评论的时候，我真想顺着网线爬过去看他们脑袋装是脑花还是豆腐渣。这就是典型的深入骨髓的殖民地奴才心态这帮青鸟平时在网上呢对咱们大陆同胞那是横挑鼻子竖挑眼咱们吃个螺蛳粉他们都要说三道四的，咱们发射个卫星呢他们要脑补一出星球大战。可是面对这个日本人呢
只要这个对方呢一掏出那张日本护照，这帮人就自动跪下了呀。哪怕这个日本主子的鞋底子抽到他们脸上了，他们还得赶紧陪着笑脸问太君，你的脚没硌疼吧？他们宁可把脏水泼给那个几岁的无辜小女孩身上，也绝对不敢对那个施暴的日本人说一个不字啊。为什么？因为在他们那扭曲的价值观里，日本就是他们精神上的爹啊。爹打闺女那能叫打吗？那叫爱之深责之切呀。这副谄媚下贱没有脊梁骨的丑态，这是让全世界看见的笑话。看看大家多么迅速地为日本人找借口，但如果反过来，他们就会说冷漠无情、愚昧无知的虫族等等。咱们骂也骂了，气也气了，现在呢，咱们得冷静下来好好看看这个事儿。有网友在这个原帖底下现身说法了，说这个日本有很多这种人，而且全是故意的。不管你是不是站在路中间，还是顺向走，只要他经过你身边，就会故意拿这个肩膀死命的撞你。大阪可能少一点东京满大街都是。过去连日本自己的富士电视台都做过专题报道，这在日本已经不是个案了，这叫撞人族，或者叫撞人大叔，这已经成了一种赫赫有名的社会乱象了。去年8月份就有一位台湾男性游客在这个日本被撞过。那之前在这个新宿火车站更夸张有个日本男的在这个车站里面来回溜达，故意连着撞了超过10个年轻女性。那你肯定得问了这帮人是不是脑子有大病图什么呀？我给你透个底儿吧，这帮人就是披着西装外衣下的下水道老鼠。日本这个社会你别看它表面上光鲜亮丽讲究什么不给别人添麻烦，人与人之间呢恨不得隔着8丈远，但是实际上呢，这种极致的社交克制就像高压锅，把人的七情六欲喜怒哀乐死死给捂在里面。这帮撞人族呢，白天在公司里被这个老板骂得跟孙子似的，挨了上司的嘴巴子还得90度鞠躬喊嗨。挤电车的时候呢，被挤成相片也不敢吭声。回到家里面老婆孩子又给他冷脸，他心里面那股子憋屈愤怒、阴暗的戾气越攒越多。怎么发泄呢？大事他不敢干顶撞老板他也没胆。于是这帮懦夫，这帮怂包，就把这个目光瞄准了涩谷、新宿街头那些最没有反抗能力的弱者。你仔细看他们作案目标，永远都是3个特征：女性、小孩、外国游客。为什么呀？因为这个女性力量小小孩没防备，外国游客人生地不熟，遇到事呢往往是选择息事宁人。你见过哪个撞人族敢去撞那些满身纹身的街道大哥？你见过他敢去撞那个身高1.9米的欧美壮汉？那借他8个胆子他也不敢他们就是恃强凌弱，他们就是挑软柿子捏，他们趁你不备突然用这个肩膀给你下狠的。你被撞得七荤八素的，等回过神来，人家早都混进人群里没影了。你就算是报了警没有视频证据，日本警察呢也就是和稀泥，说个不小心擦碰就不了了之了。这帮人就是在这种偷偷摸摸伤害中在看到你痛苦惊愕的表情中，获得他们那点可怜的扭曲的心理高潮。这不是什么文化差异这也不是什么步伐太快，这就是变态，这就是畸形，这就是长期伪装的礼貌之下彻底失控的恶意。咱们今天把这个事儿掰开了揉碎讲，并不是单纯为了发泄情绪。这起台湾小女孩被撞的事件它就像一把尖刀，呲啦一声，直接把日本社会那层精致、礼貌、高素质的窗户纸给捅破了。要是没有这对台湾母女恰好在录视频，把这个作案的瞬间给拍得清清楚楚，留下铁证，你信不信？这种事儿呢，又会像以前无数次那样子，沦为受害者的一面之词，最后呢，被扣上一顶你不懂日本规矩的帽子，彻底石沉大海。为什么呀？因为有太多的人包括日本的右翼政客，包括咱们国内那些被这个中介洗脑的润人，包括台湾那些青鸟，他们都在拼命的维护这一层一戳就破的幻梦。他们不敢也不愿意去正视日本社会这一面。可是纸包不住火一个连自己社会的阴暗面都不敢承认，一出事呢就急吼的甩锅给中国人，只会把人呢分个3、6、9等的地方。一个满大街潜伏着撞人族，专挑无辜路人和弱者施暴发泄的地方。他就是把这个街道扫得再干净，把这包装盒做再精美，
哎，又有什么用呢？那根本就掩盖不住他骨子里的冷漠和扭曲。这就让我想起咱们之前聊过那些就是变卖了国内千万房产，拖家带口非要润去日本的国内中产。那他们去了以后面临的是什么？是暴涨的签证门槛，是随时可能断供的居留资格，是这种满大街充满利息和排外风气的环境。所有的礼貌不过是一层用来防身的石膏面具，面具底下藏着的是极度的狭隘、阴暗和毫无底线的恶意。那今天撞的是台湾的小女孩，明天撞的可能就是某个跑去旅游的国内游客，后天呢可能就是在那儿定居的所谓新移民。当这种风气继续蔓延，当日本的经济进一步下滑，他们心里那口高压锅迟早会有炸膛那一天。咱们真该醒醒了，别再盲目崇拜那些西方或者邻国的文明神话了。那看到这种欺软怕硬的流氓，咱们就得大声的曝光他，谴责他。至于那些还在网上替施暴者洗地，还在给日本主子找借口的软骨头们，我只能送他们一句老话：做狗做的久了，连怎么站着当人都忘干净了。行了，咱们今天就聊到这儿了。我是肖兰，我们下次再见。